所以今年其实我也很感恩，就是特别在社会事件当中，牧师没有一句的责备，而且真的是真实的感受到，就是先生而来的爱，还有弟兄姐妹而来的爱。对啊，这是谢谢牧师。我给你举手对了，但我不会说你开的好。没有听到的。说什么？等一下告诉我。好了，那我们翻开我们的周报，有些事情要跟大家来报告。周报第2页跟第3页是我们灵修读经指引。跟旁边人说，灵修30分，属灵生命100分。灵修30分，属灵生命100分。好，那么接着我们要每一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来读神的话语。好，那么在我们翻到周报第4页，全教会祷告会消息，我们这个礼拜5、18号，我们是在罗东教会，邀请每一位弟兄姐妹跨出你行动的第一步，真的是来参加祷告会，是我们蒙福的一大步。好了，那么我们每个礼拜常态性的小组礼拜2我们是在梦玉姐妹家，那么下个礼拜因为是12月下个礼拜的小组就进到12月24号了哈，所以先预告一下，下个礼拜，对，今天是这个礼拜的第1天嘛，下个礼拜我们24号小组都会改在报佳音，24号报佳音。好了，那么在今天下午等一下，因为讲到时间，今天等一下下午1点，请几位执事跟同工我们留下来一起开会，特别为明年我们宜兰跟罗东，我们都是同步在早上一起主日聚会。好，那我们有几件事情跟大家我们一起来讨论。再来，我们12月26号，礼拜6是学生的年终感恩聚会。所以不只是我们每一位学生，当然是一定会参与。那也特别，如果你有认识的国中以上，如果是国小的话，你觉得他的属灵生命小6可以啊，医生马上就要升1了。小6以上都可以。好，那么不管是有来过没有来过的都可以，就邀请他回到神的家中，回到我们学生小组里面。我们在小组里面有玉娟妈妈会为大家预备丰盛的茶点。好，来，那再来，明年1月23号是全教会的福音1日游。好，那我们会。所有的费用是包括3餐哦，早餐、午餐、晚餐，还有来回的车资，然后还有那个保险。所以原价是835，但是我们为了福音的缘故，我们报名费用我们是成人200块钱，学生只要你是学生，不管是国小、国中，反正就是学生啊。好，那个幼稚园的也算学生。好，报名费用学生只要100元，其他就会由教会来补助。那我们要向我们的肃静姐妹来报名，有谁还没有报名的吗？应该都报名了吧？有谁还没报名？谁还没有报名的？所以我们希望今天能够完成报名，好不好？今天的话当然不是完成，能够完成7成8成。那牧师来补充一下因为我们教会不是一个盈利的一个单位所以我们这一次的话是福音1日游顾名思义我们的对象当然就是我们教会的，在这一个真道教会大家庭以其中的一份子我们希望真的难得大家能够结伴同行，而且我们坐游览车那一种在车上的联谊但是我禁止唱卡拉 OK。教会没有唱卡拉 OK 的所以你千万不要说，司机，咱们放一下卡拉 OK 所以我要先讲你可以唱诗歌啦有诗歌的假如你们家里有诗歌的带子带曲，好不好？那可能在那个游览车上面，可能几首可以唱而已平安夜奇异恩典而已那还有什么几乎是没有歌可以唱的所以另外就是我们希望能够邀请的对象就是曾经来过教会。那有人就问我没有来过教会可以邀吗？可以邀，但是他从来没有来过的，你要帮他付835块，不是100块，也不是200块，是800我们心里他邀请他的家人。我本来说那干脆就家人出他提醒我说不行，
还是要缴835啊，哦，所以那我就成全心意了啦，哦，所以我觉得说很好，哦，因为有来过教会，从过去到现在，你只要有来过的，这一些都是我们要邀请的对象。大人就是缴200，那学生的话，从研究所到这个最小的，只要占位置的，都是要缴100块。因为你只要邀请一个人邀请一个大人，教会就要补助多少？630。我们都是为了福音的缘故，钱要花在刀口上，不能干脆乱花的话，我就去领10万，从那个101上面扫下来就好了，懂意思吗？还被媒体报道一下，所以钱绝对不能够乱花，所以我们要用在福音上，我相信我们教会有实力啊，有2部游览车，我希望大家都能够参加，好不好？跟你旁边的人说，你一定要参加。你一定要参加。你没有参加的话，你就没有看中这一个家。牧师讲的话很严重的，懂意思吗？好，所以呢，还没有报名参加的，等一下，牧师祷告结束之后，就赶快跟我们肃静姐妹来报名。来，那么最后一项就是我们精灵神超自然神奇医病特会是在接下来的这个礼拜6、礼拜天，那请同工我们都务必6点，我们晚上就会是7点开始。那除非你要邀朋友啦，应该都有邀朋友，但是我们同工还是要6点到。同工，还是静脉旁边？没有，我们同工5点半就要到，来5点半到6点，好不好？像牧师的话5点半就会到，因为7点就开始聚会了。好 ，OK， 好。牧师的话1点，那我会早一点到了。因为我要接待讲员，我会带讲员过来。好，我们同工请5点半到。那再来就是因为这是我们很难得邀请到王维昌传道，上次因为我们已经一再的宣传就是说在不管是你有什么样的朋友，他们有不管是灵里面有需要，他们身体上有需要，你就把他邀请过来，真的他一定会得到帮助，让我们全部动员真的是要101，跟旁边说101，所以一定要邀请朋友过来。那么最后提醒只是4个部分等一下的晚谈整理是要请我们高中组，所以我们不是我们就主动，等一下是高中学生我们就请主动的来晚谈整理。好，那么最后不好意思起立，我们请牧师为我们做一个祷告。主耶稣，谢谢你在一整年的路过，因为你以恩典为年岁的冠冕，你的路径都低下之有，让我们生命当中，我们知道有你真好，有主真好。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愿天父上帝的慈爱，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圣灵的感动、交通引导、爱、恩典充满能力、智慧、丰盛，更多的在每一天临到所有的弟兄姊妹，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我们一起说，阿门。